Hello， 小可爱们，大家好啊！我是你们的鱼豆姐姐。上期我们扩建好了花园，现在就要做变弹枪养小鸡啦。做好变弹枪和子弹，现在就要出发寻找小鸡。哎呀，可算让我找到了一只小鸡啦！可爱的小鸡，准备好变成鸡蛋了吗？跟我回家，我会喂你好多好多的好吃的，嘿嘿。第一次小鸡生活成功，我还有那么多子弹呢，可不能浪费，一次性多带点回来。哎呀，救命啊，救命啊，杀鸡了，杀鸡了。哎，我不杀你，我想带你回家。我走位走位，打不着。哎呦喂，你浪费我一颗珍贵的子弹呢，现在这小鸡怎么回事，它一点都不听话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坑怎么看起来有点眼熟呢？好像是上次路过的动物园。哎呀，这动物既然都替我养好了，那我也不能放过他们。都和我回家吧，看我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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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无论是鸡牛猪狼，哎，都跟我走，都跟我走，嘿嘿，回去充实一下我的牧场。哎呀哎呀哎呀，没子弹了，我才不要和你回去呢。啥？那你就给我死吧。嘿嘿，既然你不跟我回去，那哼，那我也不能放过你。回去以后先把生物蛋放进他们的窝里。哎呀，我发现我的牛咋越来越多了呢，到时候万一都卡出去跑掉了可咋办呀。不行啊，我可不能让你们给跑了。不过我都已经很久没有喂过你们了吧，是不是很饿呢？鱼豆姐姐给你们带了你们最喜欢吃的小麦。对对对，就这样啊，多吃一点，多吃点，多生宝宝，然后我唱无情。我这不是怕他们跑了吗，把他们变成香喷喷的烤牛排也是一种陪伴呢。好了，接下来就要做鸡窝了。由于鸡和其他的动物不太一样，它们会飞，两个高的话很容易飞出去，所以我决定给它们挖一个坑，这样它们就再也不能逃跑啦，嘿嘿。这样就差不多了。不过就是这个，就是它好像不是个坑，怎么有种监狱的即视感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只要小鸡不跑出去就行了。然后做一些梯子放在这里，方便我们出入。最后把小鸡扔进去，就大功告成了。鱼豆姐姐再给你们放一些鸡窝，方便你们下蛋。嘿嘿嘿，你们可要和平共处，不要打架哟。哎，刚说完，刚说完，外面的小鸡怎么还抢鸡窝呢？是不是鸡窝不够用？那我就再给你们做一些好了，然后再做一些饲料放在这儿，这样的话就不用抢啦。好了，小可爱们，现在鱼豆姐姐还缺什么小动物没养？下方留言告诉我呀，让我们一起期待下一期《妮妮世界鱼豆桃园传》每日更新呢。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点关注，爱你么么哒。